毒品走私手法无奇不有，有跨国贩毒集团居然还吸收了孕妇来运毒。贩毒集团呢是将 K 他命绑在孕妇的腿部跟腹部，希望是以孕妇原本就比较臃肿的体态，再加上宽松的孕妇装可以当掩护，企图闯关。不过呢，还是被警方眼尖的识破了。这名孕妇把身体当成运毒工具，用绷带把总共3公斤重的 K 他命牢牢绑在腹部、腿部，要从高雄小港机场企图闯关。原以为利用自己怀孕9个月的身形可以降低警方防心，但还是被识破。那个贩毒集团他是有考虑到说，孕妇的话，她因为她的整个身形会比较臃肿，所以这样携带入关的话，在入关的时候呢，比较不容易被发现。警方表示，这名孕妇因为缺钱花用，才以一次6万元的代价铤而走险走私毒品。而跨国贩毒集团将毒品运回台之后，不仅标榜24小时营业不打烊，甚至以宅配方式企业化经营。那如果是白天，而且是在大台南地区的话呢，就由主嫌自己亲自来送毒品。说是外县市的话呢，这些主嫌接到电话之后呢，他就是会用宅急便的方式寄送到外县市，可以说是整个一个贩毒集团是一个企业化的一个经营。跨国贩毒集团把运毒脑筋动到孕妇身上，但对这位准妈妈来说，恐怕已经先给了肚里孩子最坏的台前教育。民视新闻林俊明台南报道。